浩瀚星海中，坚持一种梦。你手中的温暖，我好想触摸。茫茫人海中，我与谁相逢？你眼中的温柔，是否一切都为我？为了遇见你，为了遇见你，我珍惜自己。我穿越风和雨，是为交出我的心。直到遇见你，我相信了命运，这未来值得去努力。为你，茫茫人海中，我与谁相逢？你眼中的温柔，是否一切都为我？为了遇见你，为了遇见你，我珍惜自己。我穿越风和雨，是为交出我的心。直到遇见你，我相信了命运，这未来值得去努力。为你。这些绝对不是巧合。我担心唐家与唐大嫂有很深的渊源，唐正他接近小溪是有目的的。我担心他们是为了以前的事情来报仇的。你这不是要把爸妈给吓死吗？啊？说来说去都怪你，一定又是你出的馊主意。瞧把你哥哥折腾成这样子。怎么怪我呢？要不是我的话，哥才不会跟小希姐重逢呢。你呀，大家都在啊！哎，小希姐，叔叔好，阿姨好。小希啊，你来的正好，我跟你阿姨啊，对不住你啊。之前是误信了你爸爸的威胁，所以才跟着他来欺骗你。幸好阿正及时找到了你，要不然你们因为我们的缘故而被拆散的话，那我跟你阿姨真的是要后悔一辈子的。叔叔，说什么呢？什么叫因为咱们的缘故啊？哎呀，程小姐，别怪我说话不好听啊，我确实是不看好你跟阿正的这段感情。你为了我们，你最好跟阿正赶紧能掰就掰，能散就散，我们不想再提心吊胆了。妈，我是绝对不会放弃我跟小希之间的感情的。就是啊，妈，哪有这么长别人志气、灭自己威风的呀？你说，小希姐没事儿。哎，对了，程总回家以后没事吧？他被爷爷狠狠打了一顿。啊，那我得去看看。哎呀，行了，别自作多情了，人家才不会领你的情呢。切，哪儿都不准去，就在这给我待着吧你。程小姐，知道你爷爷有多可怕了吧？知道你爷爷多可怕，就赶紧跟我们家阿正分开吧。小希姐，你对我哥这么好，放心，他一定不会辜负你的，一定能熬过这一关。你奔波了一天也累了，我先送你回去吧。
找谁呀？哦，你不是那个唐先生吗？甜心小姐早上就出院了。等一下，唐先生，这是甜心小姐让我转交给你的。不想见你，别来找我。也不知道总经理怎么样了，不会真的受伤很重吧？老天爷，你一定要保佑他，千万不要受伤。你个死丽丽，大半夜不睡觉，你想吓死我呀？哎呀，别喝啦！你别管了。哦，我不管你，回去找爸妈。哎，我就是怕他们知道，所以等他们睡了才出来的。那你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啦？哎呀，天涯何处无芳草，要多少就有多少嘛。就是，我唐丽，我会没有女朋友？我告诉你，我不会因为一个甜心放弃整片森林的。漂亮，我这个当妹妹的一定支持你。哎，这个礼拜六我约上一大堆辣妹陪你喝酒，怎么样？一言为定，干杯！甜心，可怜的丽丽，明明单恋一枝花，还嘴硬。那你的想法呢？什么？如果你爷爷反对，你会不会放弃啊？笨蛋！我要是真准备放弃，还会跑来找你吗？小希，不管以后发生什么事情，我再也不会放开你的手。我也一样，无论爷爷怎么反对，我都会坚持到底的。我想去见你爷爷。见爷爷？我知道你爷爷现在不是很喜欢我，不过我还是想尝试一下，让他改变主意，跟我们家合作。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很好啊，反正我一定会支持你的，而且我相信你一定可以做得很好。不过见爷爷这件事可急不得，要等我回去跟奶奶好好商量一下。要是有了奶奶的支持啊，就等于成功了一半。是。哎，等一下啊，奶奶，等一下。喂，奶奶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没问题。好，奶奶，拜拜。当当当当，你猜奶奶跟我说了什么？说什么？她想见你。真的吗？
我没有想到你这么有诚意，已经打算亲自去说服小溪爷爷回心转意了。难怪我们家小溪啊，老在我面前夸你，果然有志气，没让奶奶失望啊。奶奶，您过奖了。唐正啊，上次去你家的酒店试菜，你爸爸的菜让我回味了好几天，尤其是菜里面的那款秋油。后来听别的师傅说起来，说有一位你们的同宗唐大勺师傅也很善用秋油入菜。是啊，唐大勺就是我亲爷爷。哦，难怪你和你爸爸的厨艺都了得啊，原来是得益于唐大勺的真传。其实我爸爸的厨艺是来自于我外公的，就是苏西菜名厨万一刀。我爷爷他在我爸爸5岁的时候就自杀了。至于秋油，其实是我爸爸根据我爷爷生前的口述摸索出来的。还有那么一段曲折呢。看来他真的没有说谎，他对程如山跟大勺的过往恩怨是一无所知。奶奶，你们刚才说了那么长时间，都是我没听过的事情。嫌奶奶啰嗦了是不是？不是的，奶奶。好啦，我答应你，帮忙成全你们。谢谢奶奶成全我。不用谢，我还有话要跟唐正说。奶奶，您有什么要求，尽管说吧。你们的感情很让我感动，但是我希望这种感动不仅仅是一时。唐正啊，我希望你永远像今天这样对小溪好。奶奶放心。糖糖啊糖糖，你真是傻，人家随口一说，你就真的为他辞了职。现在好了，工作没了，他却没来找你。要是成了无业游民，不知道老爸会不会收留你做服务员呢？喂，糖糖吗？啊，我是山水的程超群，现在方便说话吗？方便，当然方便啦。等一下啊，之前我大哥因为手机的事情被害得很惨，所以现在我得验明正身才行。你记不记得第一次跟我喝的咖啡是什么？陶贝罗阿卡。总经理呀，请问找我什么事啊？最近呢，我知道你家里比较忙，所以一直没有打搅你。怎么样？辞职的事办好了吗？什么时候能到我的山水来上班？立刻随时马上，现在就可以。好啊，难得我请了这么一个高效的新秘书。那好，那我们就明天见。好的，拜拜。爸爸妈妈，早上好。哟，你在干嘛？画的跟猴屁股似的。动物园开大会，猴子过生日啊！我是猴子，
你就是狒狒，你死狒狒你别动，别，你看你这么野蛮，爸说你是孙悟空，你真的是女悟空啊？干什么？哎，好了，快坐下吃饭吧。好了啊，快吃饭吧啊！不会啊，我觉得糖糖今天很漂亮啊。看见没？还是大哥最有眼光。漂亮是漂亮，要是能文静点就更好了。蒸饺，老爸好久没有亲自做了。慢点。你呀，本性难移，正想夸你漂亮呢，猴尾巴就露出来了。就是。哎，这是老爸特地给我做的，你不要吃了，女人吃太多会变胖子的。哎呀，别这样，拿来。哎呀，你快拿回来吧。可是啊，我现在是总经理秘书，太胖了见不了人呢。总经理秘书？你什么时候成总经理秘书了？我们公关公司给我换职位了。什么时候的事儿？怎么没听你提过呀？对了，妈，我快赶不上公车了，我先走了。包子！干嘛？真是浪费！哎呀，你呀！哎呀，瞧瞧你，当哥也没个当哥的样。我们酒店的每一层都有不同的设计风格。哎，就比如说这个水幕，我们可是请了意大利著名的设计师，花了600万设计的。真的？对啊，每天都会有很多的游客来这边拍照留影。真漂亮！来，到前面看一下。还记得我第一次请你喝咖啡，你坐的位置吗？来，我们去那边逛逛。糖糖，会弹琴吗？不会。你怎么搞的啊？对不起。你是新来的吧？怎么这么不小心呢？这可是法国大使送来的，很珍贵的，要是摔坏了，谁来负责呀？哟，总经理，我没看到您在这儿，您看着。糖糖，我的新秘书，他如果犯下了什么错，我来替他负责。啊，其实也没摔坏。过会儿擦干净了，应该就没问题了。怎么，需要我来擦？哎，不用。糖糖，我们走吧。擦干净啊！哎，是。哇，这里会员的年费好贵啊！我要工作大半年才够。一会儿呢，到我办公室来，领一张免费的员工卡。除了可以在这里健身，还可以在那边游泳和做 SPA。这多不好啊！我还没开始工作就收你东西。保持体力也是对工作有力的支持。我下次做运动也可以多一个伴儿。哎，今天上午客人来了多少？18个。啊，我看一下。加油啊！走啊！这里就是我们酒店的后花园，大概种了几百种花草树木吧。我现在天天跟自己最崇拜的总经理，
学习就像美梦成真一样。对不起，其实我平时很少穿高跟鞋。那我以后允许你穿舒适的鞋子。真的？哎呀，太好了，我恨不得现在就把鞋扔掉呢。我啊，平时总觉得自己压力大，很难放松。哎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，只要跟你相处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很开心、很放松。啊？可能是因为我人太笨了，然后又是迷迷糊糊的，所以让你看笑话了吧？好，我带你去那边逛逛。你可能不知道，我爷爷很反对小希跟你哥交往，还叮嘱我要我盯着他们。程总，我哥跟程希姐是真心相爱的，你能不能帮帮他们啊？所以啊，我希望你能把他们的一举一动告诉我，也好让我在爷爷面前替他们打掩护。你真的愿意帮他们？小希的个性我比谁都了解，我知道我现在说什么都没有用，但我想保护好她，我不想她因为跟你哥谈恋爱而受到爷爷的惩罚。好，总经理，我知道该怎么做了，放心吧。这件事情我们两个知道就好，不要让小希知道，因为她如果知道我监视她，弄得我里外都不是人，好吗？好的，我会替你保密的。哎，糖糖，哎，小希姐，快坐啊！糖糖，你正来山水上班啊？在那次公关公司活动中，我发现糖糖很有才干，把她挖过来做我秘书。那恭喜糖糖啦，跟我哥一起工作，能学到很多东西的。哎，对了，程希姐啊，程总，能不能让你们替我保密啊？毕竟现在家里跟山水闹得这么僵，要是让我爸妈知道，肯定会反对我来山水上班的。好啊，你可是我好不容易挖来的秘书。可要是唐正问我怎么办？哎呀，小希姐，求你了，就这一件事情啊，所有的事情都可以告诉我哥，就这一件。好了好了，我答应你了。我就知道小希姐最疼我了。时间不早了，一起吃午饭吧。糖糖，我跟你说啊，这里虽然是咖啡厅，不过午餐也挺不错的。哦，我就不参加了。我还约了朋友。是不是跟我哥啊？这是糖糖到山水的第一顿午餐，这你都不肯，你也太不给糖糖面子了吧。留下来陪你。哎，服务员，哎，你们先看一下菜单啊。我要芝士培根焗饭，少盐。哦，我跟程总一样。再来一个冰柠檬茶，多点冰。我也是。哎，小希姐，看一下菜单吧。一份菲力牛排，谢谢。爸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啊？爸，快用冰敷啊，不然会肿起来的。爸，这我来好，你休息啊。好，好好休息啊。歇会儿。哎，老了。
都好几天了，甜心那边怎么还是没有消息啊？该不会真不理我了吧？谢谢啊，来，哎，干两个。对了，老唐啊，我前阵子听你嘟囔着说要跟山水合作开什么连锁餐厅，怎么样？变大老板了啊！可是怎么到现在都没消息了？对呀，啊你该不会是在吹牛吧？啊？开玩笑，开玩笑啊！是不是嘴闲着不如喝酒痛快啊？你们快喝酒吧！哎，别说了，快喝酒吧啊！喝酒啊！来来，老板娘，喝一杯。来来来来来，哎呀，陪大家喝一杯嘛！好好好，是啊，老板娘。陪大家喝一杯吧，啊！来来来，哎来啊！哎，老板娘，你要给我们这些老主顾交代一下吧？是啊，就是。其实也没啥，是我们2个人啊合计了合计，觉得跟他们合作不合适，所以我们俩就给回绝了。我觉得不如开个这样的小店儿还自在些，是吧？哦，算了吧，我看人家大公司啊，看不上你们吧？说什么呢？你在这儿，谁看不上谁呀？是大公司。哎，你说什么呀你？啊！我看你不想吃了，今天我生意也不想做了，钱也不要了。哎，老板，都给我走！这什么态度嘛？走！别说了，别说了，快走！山水就是看不上你们，你们这是活该！说什么？小破店，走走走走走走走！说什么呢你？啊！还有这种人呢？好了，行了行了，别说了，啊！太可恶了！妈，别生气了。啊，犯得着吗？唉，悲哀呀！干了大半辈子，连这个手都做得快废了，还是只能守着这么一家小店。唉，爸，来，喝点酒吧。来，喝酒。哎，爸妈，要我说呀，山水不跟我们签约，那是他们没有眼光，对不对？将来我唐丽要是发达了，绝对不带他们玩儿。太对了，儿子，嘿嘿，来喝，来喝。让我们为了万家香的未来，干一杯！干！给妈倒酒，给妈倒。哎呦呦，稍等。来，来，输了！来，接着喝！来，再来！哎，看我这怎么样？晚上再来！我今天不怕你啊！再喝！来，再来！好，来，好，这个言之必行。厉害！哎，没事，我喝起码喝了4/3。哎呀，不是，这都你喝的啊，这全都是你喝的啊！什么？快点，来，上。你干嘛？来，干嘛？没事，没事，上楼，没事，上楼喝酒，没喝多啊，对，别喝多，上楼喝，接着喝，没事啊。没事，来，慢点。我没事，你们干嘛呀你？哎呀，来，没事，我还有，小心！好，躺下休息。我等一等，我还要好，接着放这。把鞋给你爸脱了啊。咱没哎呀，喝完不喝了啊，咱明天喝啊。哎呀，好，明天喝啊。喝白的，再接着好，明天喝啊。喝啤的。爸年纪这么大了，还这么劳累，阿丽啊，我们以后要帮爸多分担啊！妈，我一定会好好努力，把万家香发扬光大，让爸和妈好好的享福。行，好。哎呀，有你们这份孝心就足够了。你说这钱再多，能换来一家子的真情吗？我现在只求你爸爸能健健康康的，和我一起到老就足够了。好。有钱人还真不一定幸福，就像甜心，
有那么一个可恶的爸，他能高兴得起来吗？不知道他现在好不好？妈，我去买点爸平时爱吃的东西，让他醒来高兴一下。难得有孝心，赶紧去，早去早回啊！我去了。哦，阿正啊，明天是你干爹干妈的忌日，一会儿你跟我一起去准备一下祭品，顺便啊做上他们最爱吃的菜啊。好，没问题。命运是一站一站接着一站的路口，从牵手一路牵到了我们不怕尽头，不在乎谁都懂，每个人都嘲笑过这样的一个我，始终有你等我。看多少季节变过，带着甜心肯定很气我就这样一去不回，就算天再天再坏，我也不应该因为他就去迁怒甜心，这么久都不来看他。不曾低着头，就算有逆着风，就让我们勇敢地去跨过。这么一段得不到祝福的感情，我能坚持到最后吗？要是以后还是这么反复不定，让甜心更受伤害怎么办？让我更完整，爱你没有保留，你是我最执着的执着。甜心，旭，你来拿，小姐，向东，放开我！等等，我有些话想跟唐丽单独说。我相信她听完了以后，一定会离开的。好的。甜心，甜心。上次回去，你爸妈把你骂得很惨吧？我不在乎，我很想你。我知道，现在说分手，你一定会很难过，很舍不得。但是如果以后我们两家的仇恨越结越深，而我的心脏病也越来越严重，你真的相信我们还会有未来吗？现在结束才是最好的选择。你可以不用为了一棵树而放弃整片森林，我也会永远记得那段最美好的时光。
们学着成长，谢谢你。我们学会说话，是你让我知道我们忘了原谅，海水的滋味等着谁是咸的。有时候靠在你肩膀，我会感觉到你的彷徨。有时候我努力靠近，只想抵挡现实的荒凉。谁在孤单中流？小姐已经准备移民美国了，你最好死了心吧，别再来骚扰她。越疯狂越迷惘。我们丢过梦想，我们忘过信仰，我们故作坚强，泪水失去立场，我们筑起心墙，我们拆穿理想，我们找回方向，选择面对无常。有时候靠在你肩膀，我会感觉到你的彷徨。有时候我努力靠近，只想抵挡现实的荒凉。哥，好巧啊，一个人啊？怎么？糖糖不在吗？你最近不都跟他形影不离吗？哼，看来你最近对我的新秘书挺在意的嘛。你不是说过吗？我也不能一直忙着工作，也要去寻找一下自己的幸福。没错，糖糖就是我备选女朋友名单当中的。哎，你看，现在已经在里面等我了。啊哥，糖糖是个很善良很好的女生，你不要玩弄人家的感情。那我呢？你就不怕伤我的心吗？没错，我承认我现在心里只有你一个人，没有任何人可以代替。如果你怕我伤害到别人的感情的话，那你马上跟唐正分手，做我的新娘。哥，我已经跟你说过很多次了，我爱的是唐正。那你就不要干涉我的感情生活，我们各自有各自的精彩。总经理，总经理，穿这身运动装还挺漂亮的。行了，赶紧走吧，别浪费了这套装备。好，准备啊！看着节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腰挺直，挺直，看前方，看前方，呼吸，呼吸要正常，知道吧？好，5、6、7、8，哎，腰挺直，不能收腹啊。对，不能收腹。哎，对对，这样。好，对，就这样。好，吸气啊。好，吐气。好，再接再厉，吸气，举，举，来，来，再做3个啊。来，1，举，对，来，吸气，慢慢放，
呼，来，吸，还有一个，呼气，来，吸气，呼。好厉害，好厉害啊！喂，还好，我今天不太忙。这样啊，那一会儿我过来的时候，顺便带糖糖回家，怎么样？坚持啊，坚持，坚持一下。好啊。1、2、3、4。那一会儿晚上见啦。6、7、8。拜拜。1、2、3。啊！怎么样？还痛吗？小心点儿。哥，我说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不照顾好糖糖。晨曦姐，我没事啦，不关总经理的事，都是我自己太笨，才会从上面摔下来的。我自己来吧。你以后小心点啊。你怎么还是这么死不认错啊？我又没有错，干嘛要认？程总裁，唐大厨，你们一家怎么也会到这儿来啊？丽丽，去哪儿啊？不要命了你小妞，放开他！天下父母心，就像豆腐心，软又易碎。我答应你了，合约的事我会再考虑考虑。我相信爱会是你最后的执着，我相信爱是夜空最美的烟火。纵然我们都曾哭过、闹过、痛过，舍不得放开彼此双手。